据说去日本吃饭，一进去发现都是日本人，应该转身就走，因为日本人对吃不大讲究，给一盘毛豆他们都能坐那儿聊2小时。这次我们来到东京，去了2家本地人居多的饭店，看看到底如何。第一家是开在巷子里的烧鸟店，这条巷子是深夜食堂的原型，它到了晚上会非常好看，特别是我们去的那天还下大雪，到了需要在门口排队。这家他会把食材都放进一个大卤锅里煮，然后再把它们放在已经包浆的烤架上再烤。这儿的天花板和墙壁都已经被熏黑了，但来这里排长队的人根本都不在乎。他家没有菜单，随机给你上，吃饱了就叫停。一串烧鸟算下来11元，每个人必须要点一杯喝的。我们点的乌龙茶还是 Made in China 福建产的。他这里的2楼把食材准备好，就递下来让他们烤，上的肉类大都是牛肉串或牛内脏。该说不说，放进卤汁里被汁水淌过后，咬起来那一丝肉都能感受到它带点甜滋的汤头，肉不柴很嫩。他这里是按照每一根签子计价。我们旁边2个日本女生，一人吃了几串就饱了，准备溜了。在日本生活的朋友就跟我们讲，日本人吃的很少，所以居酒屋几乎都会有每人必须点1杯酒水的说法。这一串应该是5花肉包豆角，这豆角熟了吗？看见旁边的外国人吃了，我们才开始吃熟了，好吃。由于我们3个一直坐那儿埋头吃，也不说话，我怀疑他可能看见我们还不走，就给我们整点难吃的东西了。一个是这个肉包笋子，一个是这个串儿，它上面我们吃了贼咸，但这味道好熟悉啊。我朋友说难道是芝士？我说去你的豆腐乳！这家总体来说是好吃的，就是品类没有很多。另外一家是关东煮店，在中国便利店放置的关东煮，在日本却能变成很大一家饭店，但吃过才知道这俩东西完全不一样。这种菜单真的很难翻译，如果你们去吃的话，就照着图片给他点。在这里每个人也是需要点1杯饮料，因为在这边关东煮店好像也算作居酒屋。第一个东西牛筋，我们吃过1次后就立马在家4串，它吃到嘴里真的是软糯到入口即化，筋的部分也微微粘牙，而且它汤头很鲜美，所以炖煮出来的牛筋就特别好吃。第2个必点东西牛舌，它长得可能不大好看，它的1份就是这样1碗，上面的牛筋是1份就1串，这牛舌吃起来它的肉也是丝毫没有阻力的，我们也是1个人上了2份。它上面还有磨好的山葵配着一起吃，它的牛舌是厚厚的。另外一个是福袋爆年糕，福袋皮很薄，一咬就可以咬到里面充盈的年糕，像棉花糖一样又黏又糯，极其拉丝。大萝卜这个整1-2坨就够了，很吸汤汁。它这个鸡蛋就是普通溏心蛋的味道，可长可不长。其他几个就是点了一些平常我们不怎么会吃到的种类，这个不要点。福袋里面装的好像是鱼肉，我觉得它有点难吃了。我们去的是新横滨的那家，它好像有不少店，大家就近去就好。好啦，下次东京我们又吃什么呢？